咳嗽主要就是因为喉咙有受到一些刺激嘛，就是比如说冷空气到喉咙这边，然后他觉得不舒服，怪怪尿尿，就会想要咳嗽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小编在那边。今天呢、这个单元要来录的这个有一位是大家见过的那个，你上次自我介绍是叫自己什么？我已经忘记我上次是什么时候来。你没有讲自己的名字吧？应该没有，就你怎么 cue 我们就怎么讲啊。是，可能那时候也觉得我们不太重要。是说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，好好奇，你不会讲你的真正的名字吧？因为这个家伙呢，在我们那种外商公司啊，就所有人的名字，大家都取了一个英文名字，这个人偏偏就不取，他就叫他叫他的中文名字的拼音。他其实也不是唯一一个啦，对啊，所以你上次是叫大家怎么叫你，我真是不记得了。大家好，我是问龙。OK， 好，问龙在做的工作是，我现在是在 marketing 负责产品经理。产品经理就对，我的职称是产品经理，对，在药厂工作。好，我上次有问你是念什么的吗？我念生技系。生技系，生化科技系。通常生化科技毕业都要做什么？有大概会有一些蛮大比例的人，可能是朝研究这方面继续精进啦。对，那在下比较去做不学无术，去做生医产品的研发，对，比如说不能讲公司的名字，脐带血啊，然后或是干细胞啊，没关系，我们没有想要帮他宣传的意思。对，或者是这个会不会有益生菌这个产？对，益生菌啊，红曲啊。那之前有一阵子很红的，比如说是牛樟芝。那些保健营养食品其实也是生技系这些学生未来的范畴之一。那你们当初在从学校要毕业的时候，觉得就业是容易的还是挑战？那时候就觉得，自己可能，比如说跟药学系啊，或者是跟一些物理治疗、职能治疗比起来，我们好像就少了那一张很特别的证照。就会觉得说我们的未来可能必须要自己去好好的想过，要往哪边走。但是其实可以走的方向也是蛮多的了，所以在加入公司，在职场上面，其实有几次有机会可以跟比如说到校园征才啊，或者是跟新鲜人、实习生一起聊。其实我觉得可以帮助到他们的时候，我都觉得蛮幸运的。我可以分享一些经验给他们，对。所以你会说你自己的职涯是顺利的，还是坎坷的？我觉得还是转很多弯的。我就觉得我们常常会遇到面试的时候，有一题叫做你遇过人生最大的挫折是什么？然后你从中怎么样子去学习成长？我觉得这一题对我来说都很困难。我自己觉得我是蛮幸运的一个人啦，但可能也是因为我相对来说比较容易满足于现况，对，所以我觉得到目前为止我都还算蛮顺遂的。我刚刚以为他要讲的是要哭吗？结果我没有想到后来是炫耀词。对啊，就觉得有要好好聊天的意思。不应该问他这一题。我刚刚还在想说，他讲完之后可以叫那个花花英把这一段剪给这个念生科的人看，但现在是没有必要。好，然后问了，还记得上次来是讲什么题目吗？应该也是跟疾病有关，我记是肺部疾病吗？肺部疾病。OK。好，那我们今天等一下也是会再谈到肺部疾病的部分。然后那个花爱英说，问龙上次来的那一集的反应是还可以，不是最低，有过低标吗？因为我们不是有一个标准说没有超过多少就不再请他回来的这样子。我那时候也有另外一个伙伴啊，跟我一起受访。小邱啊，所以我们没有再请小邱回来的意思是，好，没事啊，好，然后接下来就是生面孔了那我们请大家好，自我介绍一下。大家好，我是
本名吗？哦，没有，没有了，不用了，没有了，开玩笑，我是 Kevin， Kevin 对，我是 Kevin。那一样是在药厂，然后担任产品经理的职位。对，好，那你们两个现在是同一个 group 小团体的。对，同个小团体，同个对对，我们没有分团体啊，我们都是。我有啊，我个人在办公室里面参加我想也是不同的团体，哎呀，乱七八糟。好，然后那个跟小邱也是同一个团体的，那你们一家4口嘛，哈，还有一口，还有一口，柯南还没来上过节目，是不是？啊，柯南很常做那个新鲜那个求学校园征才的，对，校园征才，他是对他第1届吧，还第2届？对，他是是我们的新鲜人计划，然后海林家宝宝今天没有要聊那个主题，我们没有要聊新鲜人计划。好，有机会再把柯南来捞上来。好，那这个其实，在节目里面我们谈过蛮多不同的疾病哦，那有蛮多疾病它的表征啊，其实是咳嗽啊。那所以今天呢，想要特别做这个特别的整理的单元哦，就是告诉大家咳嗽有可能是哪些疾病哦。所以大家也千万不要轻忽，就是说咳嗽这一件事情，看起来啊，我是不是感冒了这样子而已。其实咳嗽背后有可能会相关的疾病会蛮多的哈。那刚好呢，有2个这个胸腔疾病相关的专业哈，来自己卡词一下。那今天也请他们好好来跟我们说明一下哈。那当然我们不会每一个特别的疾病都特别的了解啊，也不一定会深谈下去哈。那但是就让大家知道一下，就是咳嗽，它看起来是就是咳嗽，好像就是大家最熟知的就是感冒的表征，但是事实上有蛮多不同的问题都会造成咳嗽的哈。好，那这个第一个哈，我们就来聊一下过敏性鼻炎会咳嗽。是安怎会安尼哈？过敏性鼻炎不是鼻涕擦擦流而已吗？我本身也是过敏性鼻炎的患者。因为我好像没有注意过你有这方面的困扰。有可能就是早上的时候啦，刚起床接触到冷空气，尤其最近温差比较大，会一直流鼻水，会流鼻水，然后会咳嗽，没错。对，那咳嗽主要就是因为喉咙有受到一些刺激嘛，就是比如说冷空气到喉咙这边，然后他觉得不舒服，怪怪尿尿，就会想要咳嗽这样。OK 啊，可是事实上咳个1-2声，还是会一直咳？大概都咳个2-3声，可是可能会持续个也许半个小时，15分钟到半个小时都会有咳嗽的状况。OK， 那所以你1年只要是鼻子有不舒服的时候，就一定会伴随咳嗽的症状。对啊，尤其像冬天台北比较潮湿，比较冷，比较会有这种状况。去出国的时候好像就不太会有。还有这样子，是不是？对，好，对我其实也蛮常觉得我在台湾那个问题很多，出国都一杯瓦凉什么代志都没。我也是。对，在台湾随便吃辣，随便拉肚子，出去怎么吃都不会拉。对，国外的空气比较香。这样说也不好以上不代表本台立场好，所以过敏性鼻炎，因为是这个其实是这个鼻腔啊，这个其实是上呼吸道，所以其实是会被影响的。所以如果你是过敏性鼻炎的，你的咳嗽就是你要留意，就是说是不是它都伴随着你的过敏性鼻炎的症状的发生。其实戴口罩就会很有帮助。就早上起床的时候，让那个冷空气不要直接的冲到你的鼻腔或是喉咙，其实会蛮有帮助的。所以像小编今天没有，我这个是没有化妆的，就是疫情戴习惯了，然后之后就拿不下来了。别人问我说你怎么？像我们现在有时候那个不是就是跟其他国家的同事开线上会议，对，然后我时常镜头一开，他们就会你为什么要戴口罩这样子？然后我都会忘记我其实是有戴着口罩这样子。已经很习惯。对，我后来这可能已经变成是一种心理慰藉了吧。我后来就跟他们说，我不戴口罩就好像女生没化妆那种感觉，然后讲的一副我好像知道化妆是什么感觉一样。不过你的过敏性鼻炎不是那种一整天型的，因为有蛮多人的过敏性鼻炎是蛮对我相对来说是比较没有那么严重。OK， 你就是比较偏早上起来那个时候。对。有的也比较严重，可能要吃一些抗过敏的药物。
类固醇啊什么的。对，因为我身边蛮多人也就是蹭规缸嘛，对，蛮多的吧？对，我身边是蛮多的了。我好像还好。OK， 好，不知道到底多少。这个要比的原因是什么？好，我以为你是在等我说。我没有了，不过对，可以自由的。不过我记得台湾是有一个统计数字，台湾的过敏性鼻炎的人是很多。对。那但是相对的，就是那种季节过敏的过敏性鼻炎我们又没有日本来的严重，因为他们有花粉的问题。对，所以。这个在 COVID 之前，其实台湾口罩没有那么流行，可在日本其实是非常流行的，就是任何地方都买得到，没错，口罩。不知道聊去哪里了，不知道今天聊不聊得完。好，第二个气喘气喘会咳嗽，对啊，这句话是废话吗？一定会咳啊，对啊，这个因为刚才问龙有经验，其实这个气喘我也有一点经验。你对本身我本身。就是有安排好是不是？没有，我以为邀请你们是因为你们是肺部疾病的专家，并不是邀请你们是因为我们是病友，要成为专家要先当病友才行。好，所以你没有办法做癌症的，对，那个可能要交给别人。乱讲，我被供。还有一个视觉失调啦。那个有点，你可能也没办法当 PM， 小编要自己来。不是。视觉失调，我承认我是蛮多症状的，反社会就是其中一个，我觉得。你是正性还是都有。好，那你要多讲一点气喘嘛，随便那个鬼气。没有其实气喘这个部分啊，我觉得它有的时候会来得很突然。你会像我以前就是从小到大，我都不觉得我会。就是因为气喘大部分会有可能是过敏源导致，或是其他一些因素。那因为气喘的年龄很小，就有时候很小就会开始了，所以就是有时候就是一些过敏源，它不像过敏性鼻炎可能有季节性，它就是忽然就来。像我前阵子可能几年前吧，它就忽然就一直咳咳不停，然后咳到我都就去照 X 光，想说到底是怎么了，就是因为那个卡到。卡到台，毕竟你们的职业多行不义，没有又乱讲。不过你是从小就是气喘儿，完全没有。你没有，你是长大才气喘。然后所以我那时候才去找医生嘛。所以因为我也是一直咳了1-2周，就蛮符合这个久咳不愈的这种。然后他就照 X 光也正常，然后后来去抽血，他就说有可能是对什么什么过敏之类的。我想说我小时候没有啊，他说。随着年纪的变化、环境啊，都有可能。还是你这段其实是在抱怨公司同事，有可能是压力做太累了，然后所以身体出问题这样所以小邱有帮你们加薪还是什么吗？好，我以为会是什么，我们就接入胃食道逆。好，不过气喘会咳嗽，这很容易理解啦，就是因为。有时候是鼻子已经这个稍微已经喘起来，就人已经喘起来的时候，其实这个鼻腔啊，这个上呼吸道都是联动的对啊。